一二三，音乐声，伴着迷惘的灯影，目水着阮的心情。假使你知影，为何的心痛，也毋免动情阮的命。孤单的人孤单行，孤单的话啥人听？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教唱给大家的这一首呢，是沈文程先生好听的歌曲《男儿的心声》。这首歌呢，是日文歌曲虚空这个翻唱的台语歌曲了这个因为日文歌曲嘛这个尾音转音都跟台语不同款，所以呢这个歌谱呢这个歌曲嘛是这旋律 melody 嘛是有小可修改了所以给大家介绍这个作曲呢是赵荣弼这个作词呢是沈文程沈文程先生本人呢填入的歌词。这是一首第一大调三拍子歌词，这华尔兹的这是华尔兹蹦恰恰蹦恰恰的节奏它的速度呢是1分钟有90拍。来，我们来学唱这一首沈文程呢好听的歌曲《男儿的心声》。1、2、3，嗦拉咪瑞哆咪2、3，嗦拉咪瑞哆咪2、3，音有2个音，音乐声1拍半2声，音乐声瑞咪瑞哆啦啦嗦2、3，瑞咪瑞哆啦啦嗦2、3，伴着迷惘的灯影有转音，伴着迷惘的灯影，音乐声伴着迷惘的灯影，哆瑞咪嗦啦咪嗦2、3 1、2、3，麻醉着阮的呢，这个的呢有2拍半这个第3拍后半拍呢是咪，是心情哆瑞咪嗦啦2咪嗦2、3 1、2，一起来目水着阮的心情，再一次目水着阮的心情，目水着阮的请转音带进来，心情也转音带进来，目水着阮的心情，哆假使如果啦假使你知影但是前面这2个哆是中音的后面这个哆呢头顶上有一点是比较高的音哆2、3，假使你转音带进来，假使你知影2、3，假使你知影2、3，啦哆啦嗦咪咪2、3，啦哆啦嗦咪咪2、3，有看到我的滑鼠在这里打拍子吗？这个拉有1拍半啦哆啦嗦咪咪2、3，为何转音带进来？为何的心痛？
为何会心痛？哎，连接前面这一句，假使你知影，为何会心痛？瑞瑞那嗦，咪咪瑞哆二三二二三。瑞瑞那嗦，咪咪瑞哆二三一二三，也唔免啊空一看是个闭口音，请注意免转音带进来。咚，金棍 a 命啊，后面还有转音咪瑞，好来。也唔免动，金棍的命，一二再一次，也唔免动，金棍的命，一二三，唱到这里呢，主歌就唱完了。来，我们从头把主歌4行连起来，来，一二三，音乐声，看着迷茫的灯影，目水着阮的心情。假使你知影，为何会心痛？也唔免动，尽阮的命。2、2、3，哎，主歌结束了，来，我们来看副歌，来，1、2、3，哆瑞瑞瑞哆瑞咪2，哆瑞瑞瑞哆瑞咪2。孤单的人孤单行有转音，瑞咪瑞要带进来。孤单的人孤单行，瑞哆啦哆瑞瑞咪瑞2、3，瑞哆啦哆瑞瑞咪瑞2、3。孤单的话啥人听？孤单的话啥人听？哎，我们从副歌的前面来，1、2、3，孤单的人孤单行，还会记无？有没有忘记？1、2、3，孤单的人孤单行，孤单的话啥人听？咪咪咪，瑞哆啦嗦咪，咪咪咪。瑞哆啦嗦咪，一步踏出着，一步踏出着，啦哆来哆啦嗦啦嗦咪嗦，啦哆来哆啦嗦啦嗦咪嗦，一步踏出着华鲁子的脚步声，华鲁子的华尔兹诶，这首歌3拍子不就华尔兹吗？对吗？一步踏出着华鲁子的脚步声，2、3，来一样，我们从副歌的前面来接，1、2、3，孤单的人孤单行，孤单的话啥人听？一步踏出着华鲁子的脚步声，青春恋。嗦啦哆瑞咪嗦嗦，嗦啦哆瑞咪嗦嗦，青春恋小波西西哦，有一个转音咪在这里，青春恋小波西定，青春恋小波西定，哆哆哆哆啦嗦咪，这个哆哆是低音的，明知啊是低音的，哆哆呢头顶上有一点的哆，要跳高8度来，而且这个拍咯有转音，拍咯偏偏行也是有转音，哆哆哆
哆啦嗦咪，再次哆哆哆，哆啦嗦咪儿，明知歹，路偏偏行，明知歹，路偏偏行。青春年少无时定，明知歹，路偏偏行。再来一次来。青春年少无时定，明知歹，路偏偏行。嗦咪咪咪瑞瑞，咪嗦啦嗦啦哆二三，一二三，嗦咪咪咪瑞瑞，咪嗦啦嗦啦哆二三，一二三，加来来来加来哎。嗦嗦咪加来，有转音哈，老掉老掉掉有2个音，加来老掉上心不兴兴兴有3个音，这是一个半拍的3连音，不兴命命拉多哦，请把转音带进来，加来老掉上心不兴命不兴。兴兴拉手啦，兴命好，再来一次。吃来老着上，心不兴命2、2、3。接下来呢我们刚刚唱的是第1遍嘛，接下来间奏8小节，反复反复从哪里？从最前面然后呢又唱到这里再来老掉上心不兴命2、3、1、2、3，然后呢看到一个斜扭的符号，斜扭的符号呢有一个特色，就是我们看到斜扭的时候要向后转，回头去找斜扭在哪里，找到了就在副歌的上面我知道了。所以呢第2遍再来老掉上心不兴命1、2、3、2、3，然后呢就要副歌再唱一次。孤单的人孤单行，孤单的话啥人听？一步一步踏出着我如此的脚步声。青春年少无时定，明知歹路偏偏行。吃来老着上心不兴命2、3、1、2、3。第3遍唱到这里，看到一个 FINE 好，然后这首歌就结束了。所以这首歌呢，我们要唱2遍半。刚刚第1遍呢，我们逐句的交唱已经唱完了。来，我们现在就来唱第2遍和后面连下去的副歌半遍，好吗？来，1、2、3，音乐声，伴着迷蒙的灯影，目水着阮的心情2、2、3，假使你知影，为何的心痛，也不免动情阮的命2、2、3，孤单的人孤单行，孤单的话啥人听？一步一步踏出着我如此的脚步声。青春年少无时定，明知歹路偏偏行。吃来老着上心不兴命1、2、3，孤单的人孤单行，孤单的话啥人听？一步一步踏出着我如此的脚步声。这个呢，这个卡有一个
这个很快的这个转音在这里哈，所以大家可以呢就尽可能的把这个转音，事实上呢哈，这个拉哆来哆拉嗦咪嗦，原本的歌谱应该只有一个嗦啦，不过哈，这个沈文程先生他唱这样的转音，所以我把转音给他打出来啊，给他写出来呢，让大家呢哈来模仿学习啊。我女子的脚步声，我女子的脚步声，青春年少无时定，明知歹路偏偏行，才来留着伤心搏性命。2、2、3，停。这样这首歌呢哈，2遍半就唱完了啊。这是日文歌曲《虚空》啊，翻唱成那个台语歌词哈的这个男离心声啊。作词呢啊是修正版的啦哈，因为这个台语歌的歌词哈，跟国语歌跟台语这个日文歌的歌词呢哈，这个转音啊这个 melody 啊都会有一点变化，所以哈这个赵荣弼先生哈有给他修正的哈。那作词呢填词的这一位是沈文程先生原唱人啊，欢迎大家到 YouTube 去听一下。沈文程先生唱的实在真好听啦哈，难怪这首歌呢哈，这个好听的歌曲可以流传了这个几十年哈，还这么样的哈畅销哈，还这么多人来唱啊，拿来传唱啊，这个我们听完沈文程之后再回来学这首歌。就更赞了哈！好，今天这首《男儿的心声》就给大家介绍大家，欢迎到 YouTube 频道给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呢订阅按赞啊！如果你已经订阅过，就不用再按订阅了，不然会变成取消订阅哦。哎呀如果发现我按了又按一次订阅，变成取消订阅了怎么办？没关系啦，大哥哥大姐姐，各位爱唱歌的好朋友，请把订阅再按一次他就又订阅了啦。感谢您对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的支持，我们下次再见，拜拜。